大家好，我是舰长蔡仁普哈。前一阵子有一个网友在网络上问我说：老奇怪哦，老师，我们人睡觉时会打呼，对不对？可是我们清醒时也在呼吸呀，却没有打呼的声音。好，他也问我说，打呼是怎么造成？什么叫打呼？好，我们今天这一集任不讲科普，为各位介绍什么叫打呼，为什么清醒的人不会打呼，睡觉之后才会。另外，我们从打呼的声音的这个性质哦，是可以判断你的健康状态的。哪些打呼的声音是比较正常？哪些打呼的声音你就要注意到，可能是个健康上的警讯哦。好，我们来今天聊聊打呼。人类在打瞌睡或是睡着了之后会打呼哈，打呼又叫打鼾。好，打鼾是怎么发生的呢？为什么一个清醒的人他也在呼吸，却不会出现打呼的症状呢？其实关键在于我们人一旦睡着之后，你全身的肌肉都会处于放松的状态。好，那如果除了你全身肢体的肌肉放松之外，你控制舌头跟控制软腭的这些肌肉也会放松啊。好，所以舌头会放软，你的软腭也会因为放软而垂下来。软腭呢是位于你的硬腭的后方就是位于你的鼻腔跟口腔之间的那个分隔点，然后比较偏你的后方，就是靠近咽的地方。好，所以当你软腭的肌肉放松之后，你的悬雍垂跟你的软腭就松弛，一松弛，然后这样你是躺着，这些松弛的这些组织就会往下垂，就会让你的呼吸道变得更窄。所以当你在呼吸的时候，空气流过这些已经放松的悬雍垂或是软腭，它就会推动这些悬雍垂和软腭产生震动，这个震动就会产生声响。好，所以你会发现你的打鼾、你的打呼，它的频率就跟你的呼吸频率是一样的，对不对？好，主要是因为你在睡着的时候，这些肌肉都放松，空气会推动了这些已经放软的肌肉会产生震动，这个震动的声响就是打呼了。好，那我们会发现一些现象，当然我们的人从年轻到老，年龄越老化，你的打呼的状态会更明显。主要就是因为当你的年龄老化的时候，你的咽喉内这些组织也逐渐退化，肌肉也变少，所以不要说那个你可能刚睡着，它放松一点点。就变得异常的松弛，它一松弛之后呢，你的呼吸道就容易坍塌，空气流入时会推动这些比较变软的组织而产生震动跟声响。那我们也发现说，一个瘦子跟一个胖子，胖子呢也比较容易打呼，主要是因为它这些肌肉纤维中肌肉的比例变少了，而累积过多的脂肪。本身脂肪多就会造成它比较肥大，肥大就会阻碍你的呼吸道，所以呼吸道流过这个空间的时候，产生震动会更明显。再加上你一睡着，这个肌肉组织又放松了。放松之后呢，这些脂肪又更容易更松弛，然后又更突出，所以更容易打呼，因为更容易让空气推动时来推动这些构造的震动而产生声响。好，所以你会发现到睡眠之后或年龄老化之后的打呼更明显。体格比较胖的人，他在睡着之后打呼也会比较明显，都有这些原因的。好，那我们发现说，其实打呼并不是每个人都这么明显。我们会说有一种状况叫做习惯性打呼，就是你每次睡觉一定会发生的事情。那依据调查，大概中年30到35岁这个青中年这个时候，大概有1/5的男跟大概5%的女性有习惯性打呼，睡觉时会打呼。可是当年龄增长的时候呢，男性跟女性都会增加。我们之前说到，因为你在老化之后，你的肌肉会变比较少，那你的那个组织会变得比较松弛。其中女性的增加幅度蛮大的，那为什么呢？增加8倍，主要是因为年轻女性她身上有一种雌性激素叫做黄体素，黄体素呢，它会促进这个女生在呼吸时气体流动比较大、比较快、比较强，因为黄体素会跟代谢率、跟怀孕的状况比较有关系，所以在女性年轻的时候，她的呼吸是比较畅通的。那呼吸比较畅通，力量比较大，你就不容易被这个塌陷的那个呼吸道阻碍，就比较不会产生这个震动。但是，一旦停经之后呢，你的雌性激素浓度下降，这时候你的换气量就会变得比较小，所以推动力量也比较小。这时候推动因为你的这个松软组织阻碍呼吸道的状况就会变大了，所以他的呼吸那个睡眠的时候打呼的几率就会跟着提高。所以其实这个习惯性打呼，除了跟年龄有关、跟男女有关之外，也跟女生停经之后这个雌性激素量下降，也会影响你的一些呼吸的一些机制这也会有关系的。好，那既然讲到呼吸，讲到那个睡眠时呼吸的打呼我们这边也卫生教育一下。如果今天你的打鼾打呼的声音是比较低频连续的，就是很有规则性，你呼吸时就会产生这种打呼，就比较没有危险。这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你的空气流过你的鼻腔跟口腔之间的交界，推动软腭或悬雍垂而产生的声响，这是正常的打呼打鼾。但如果今天你的这个鼾声是比较高频率，频率比较高一点，而且并不是这种连续周期性的，而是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有时候没有，就要特别注意了。这种鼾声，这种打呼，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它的一个症状。那我们来看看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如果今天你
你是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症候群，你会有一些习惯张嘴呼吸，因为你的鼻腔这边比较不会让空气进来，舌头会肥厚或舌根往后掉，那呼吸道会狭窄，会产生这样的现象。那这些结构上的改变会造成你在睡眠时会没办法吸到气，那没有办法吸到气的时候，我们脑会保护自己嘛，你的血液中的氧气浓度下降了，就会通过反射引发更强的吸气运动，你会吸得更用力，免得你的身体缺氧。结果没想到在你的气道这里，你的力量更大，流速越快。我们知道依据那个白努力定律，你的流动速度越快，会让它的压力下降，一旦压力下降，你的呼吸道就会被压扁。所以当你的这个增加气体的流动速率的时候，因为压力下降，会造成呼吸道被关闭。一关闭之后呢，就会产生震动，这个震动就会变得比较高亢啊。那这个高亢的下场，就是因为它变得狭窄嘛，阻力变得比较大了，所以这时候你可能会伴随一阵子，没办法呼吸。所以当你这个高频又是间歇鼾声，你会看到它一阵激烈的鼾声，也就是这个呼吸道变得比较狭窄，然后声音比较高，然后突然间停住了。这个停住就是连呼吸都不发生，短则10秒，长则1分钟。你可以想象1分钟内都没有呼吸，你血液中的氧气浓度下降很多。所以当这个血液的氧气浓度下降很多的时候，甚至会引发心脏会跟着停下来，或是变得心律不整。好，那当你发生这么大的事情之后，如果你是病情没有那么严重，你可能会突然间惊醒，因为你的身体要保护你自己。好，你醒醒之后呢，你就会重新调整你的呼吸，因为意识也进来控制你的呼吸系统了，你可能就重新呼吸，重新让血氧上升。但如果今天你年纪大了，或是你没有办法从睡梦中惊醒，或者是你的身体就因为这样子血氧不断的下降，心脏甚至停下来，就可能会透过睡眠呼吸中止的结果，可能会造成比较严重的后遗症，可能就血氧浓度过低，造成脑部的伤害甚至死亡。好，所以我们在听别人打呼的时候，如果是低频连续性的周期性的，就还蛮 OK， 当然也会造成一些生理的影响，也许可以通过手术的方法把这些松软组织做一些剥除的动作。但如果今天你是出现高频，而且是间歇性，甚至呼吸到一半会停下来，停个10到1分钟，10秒到1分钟，那有可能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的前兆。这时候最好去看一下医生，好，来以防以后发生比较严重的危害。好，以上我们就介绍一下为什么清醒时不会打呼，而睡觉时会打呼，打呼的原因以及打呼的一些类型。